游泳富二代汪顺，手机屏保是他。张雨霏14岁初见，直呼男神。本届杭州亚运会清一色的帅哥美女，男运动员统统八块腹肌，1.90米往上的大帅哥，女运动员则是又美又能打。那谁是游泳队的人气王呢？女运动员首推张雨霏，男运动员则得说是大帅哥汪顺了。本届亚运会中国游泳队比赛共收获28金，其中张雨霏收获6金，汪顺4金，金牌多到只能花式秀。说到汪顺，网友的普遍看法是，汪顺你别太离谱，富二代运动员，亚洲纪录拥有者，博士在读，身高192外加8块腹肌，这是什么含金量，小说男主都不敢这么写啊。很多韩国女孩都很喜欢汪顺，说要嫁给汪顺，还要为他学习中文。中国网友则说，这大可不必，放开顺哥，我们有张雨霏。汪顺家的企业很成功，不过汪顺却不喜欢去继承家业，而是选择在泳池打拼。不仅成绩好，汪顺还很宠粉，汪顺对粉丝的要求基本有求必应，十分宠粉。接受采访时表示，这届观众的热情给自己留下深刻印象，第一次在水中游进过程中感受到观众的欢呼和呐喊。而女粉丝则对汪顺的腹肌非常喜欢，直言不敢想摸一下汪顺腹肌会有多快乐，已经在羡慕他未来的女朋友了。说到女朋友，其实汪顺并没有公开女友，不过很多都希望他能和泳坛一姐张雨霏在一起。张雨霏冠军拿到手软，实力更是没话说，她可是这届亚运 MVP 的热门人选，凡是有她参加的项目都是金牌，而且笑容甜美，有着沉鱼落雁之美。张雨霏曾说，在她14岁那年第一次遇见汪顺时，亲眼目睹了他夺下2枚金牌，视他为偶像和男神。如今张雨霏已经能和昔日的男神肩并肩站一起了，毕竟他的成绩不弱于世界上任何游泳运动员，而至于是否拥有爱情，则需要看缘分了。